让你们看一下俺家章鱼的状态。哎呀，就这个招人喜欢这个小状态，一看就想让人把这个小龙虾喂给螳螂虾。来铁子，八虾，来左勾拳，右勾拳，什么猴子偷桃、佛山无影脚、神仙采葡萄都给我上！滚！我发现自从我家养了海水的东西之后，我就觉得小龙虾这个东西它已经不再那么昂贵了。我家海里面这点玩意儿，它一年吃的小龙虾比我一年吃的都多。你说这上哪说理去？